他们都觉得我被骗了，但我就是不相信。他们说什么我都不会信的。就算你是骗子，我都不在乎。我喜欢的是你这个人，钱没了就没了，我也不会报警的，我绝对不会。外卖来了。呵，我今儿发财之日啊，你俩咋回事啊？你想法给我打钱了呀？从今天起，我按季度交房租。行。亲爱的，我上回给你买的那灵芝，你都吃完了吗？我再给你买点吧。钱呀，都是小事儿，你身体才是最重要的啊！你一定记得吃。你俩怎么不吃啊？吃，给我来个玉米的。新年好！新年好，师傅！呵，穿新衣服啦，你还挺帅呀！儿子给买的。这过年带儿子上哪玩了？哎呀，景点一个没去，他嫌人多。不过，他给我把膝盖手术做了。2014，行，这早做早好，是该做了。挺好的，挺好。春节假期你们都怎么过的？我跟我妈吃了个饭，其他时间就宅着了。哎，这就对了。亚楠呢？我谈了个惊心动魄的恋爱。干嘛呀？我给您这衣服拍个照，我搜个同款，给我对象他爸也来一件。干嘛去啊？哎呦嘿，这好嘞。画一幅春天的画，第一笔画在草木上发芽，短短的和我一样，原来春天也剪了头发。画一只迷路的鸟，高高的爬在白云的肩上，画一棵胆小的树，它睡醒了就会开芒花。可是春风是透明的，请告诉我，有谁见过它？他说每当树叶落在屋檐下，就是他记得悄悄话。遗体啊是在彩虹桥洞底下被群众发现的，身边只有一个笔记本，没有任何的身份信息，而且我们在他的身上发现了大量的伤痕，很有可能生前遭受过虐待，也不排除是刑事案件的可能，所以我们警方也需要咱们这边对遗体进行一个保护性处理，为我们的后续工作争取时间。知道了。亚楠，你负责遗体处理。三月，你跟派出所的同志保持联系，有什么需要我们的地方，积极配合。好的。这遗体送来
也有3天了吧？没有人来人里。管理和派出所都没有消息，不排除有刑事案件的可能，所以还是要做尸检，哪怕没有找到家属，明天他们就会派人过来的。来啦！小兰姐，看见没？啊！上次像今天这样头发也不做就回来，还是在清明节给他爸上坟那几天。你都收到我寄的东西了，你为什么不给我回信息？你知道我的工作，我每天都面对生死，我在乎的是你的钱吗？我要钱吗？我就是想让你跟我说说话。本来别人就不支持我，但我不在乎，你重视我就行。现在你也不回我微信，你要是连这点都做不到，那我宁愿去死啊！亚楠姐，亚楠姐，你开开门，没事吧？你别激动啊，亚楠姐，你开门，亚楠姐，你让开。我去洗个澡。亚楠姐，吃点饼干。你这手机壳真好看，是吗？这就是在网上瞎淘的。你把你那个链接发我一个呗。我不用发那链接，我直接给你买一个不就得了？没事，你给我发一个就好了。你是怎么突然要手机壳了？你以前不爱用壳吗？你这不老摔坏吗？哎，不着急啊。亚楠，哎，公安那边来人要解剖那具无名女尸的遗体，你和3月过去配合一下。啊，好的，师傅。干活呗，回来再给你淘。辛苦了。行，好嘞。您不去吗？解剖之前要做一些准备工作，我等一下就进去。亚楠，我有事找你。那我先进去了。啊啊。